你看起来都一样，是，就咱小人讲，哦，咱以后就算周杰人嘛，周杰人是恁叫伊周杰人呢，恁甲称呼伊做杰人呢，敢是？但是毋捌的人呢，欧医生呢，对不？那差距就差在这里啊。所以，当你修有迄个心，就随着你迄个性在提升。哦，爱当叫周杰人，代表讲道，其实你若想报告袂使王老弟嘛是安尼，我哭老弟，才当我要气死就是啊。地主为了日日也无啥讲咧修道，顾哩道场讲伊无咧修道啊，讲伊无咧修道，顾哩道场，顾有咧修道啊，讲诶话就是咩？我尊重你是叫你哭老前人呢，我若无尊重你，我叫你欧巴桑呢。我迄个气的，我真哦，这个拢气啊，气得真要我多。所以你爱会当捌，你若捌。你就会晓去做，对，你就会晓去想。这就是按照咧天公大道。这个社会，这个社会，你今仔出门，无人敢甲你保证，别人对面你的头前后面。你若社会思考看咧报纸、电视，逐工就是拢咧报这嘛，逐工咧车的。完全来靠做的，对无？做的要留福，就看你安怎做。你正是咧承受以前的做的，以后的子孙就是咧承受你好的做的。这个做的传承，对于咱的人生这条路，才会当风平浪静，对无？才会当风平浪静。所以有那些咱家己爱多少去体会啦吼，静修。要无你若是这样你咧写吼，你著生死两字都毋知影。我当咧修到我是要修啥货？我跟着内桥修了死，对无？讲伊生死来忧，我去想我这生死路安尼毋了，我多人拍的规模。敢若要一台我遮一台面暗是半个俗家酒店，对无？半个俗家酒店，来遮就是要遗传。这个身躯，嘛有人讲足烦恼这个身躯，嘛有人讲足爱这个身躯。伊会当互你身躯做作，因为真煞善。伊烦恼这个身躯，三不五时来机敏，无三不五时就来伤呆。你看，你袂烦恼，伊嘛会互你真悲哀，伊嘛会当互你身躯做作，就是这个肉。你讲这个肉体好，没有它你又不行，有了它你爱麻烦足济了，这个叫做世界。面对现实的这个世界，你就爱好个